你总是手脚冰滴滴吗？小心哦，有一种手脚冰冷最危险，那就是手或脚冰冷，可能血流就是被卡住了，甚至是中风或者是心肌梗塞的前兆。你常常敲十宣穴，血液流通顺顺的时候呢，双手就会暖暖的，它又有降血压、预防头晕的效果。胡乃文看讲了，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。光天气啊，你总是手脚弄得冷滴滴，小心哦！有一种手脚冰冷最危险，就是单侧的手、单侧的脚冰冷。当你发现手或脚只有一边持续冰冷，麻麻的没力气，可不能疏忽，可能就是血流被卡住了，甚至于是中风或心肌梗塞的前兆。不要拖，赶紧去找医生给你检查吧。尤其这三种人更要小心，超过50岁的、有糖尿病的、有心血管疾病的，手脚老是冰冷，可能是血液循环出问题，长期下来也会引发手脚麻木、伤口难愈合，甚至于中风或者是心肌梗塞。哎呦，手脚冰冷，原来这么严重哦！哎，我都不知道呢。手脚冰冷啊，是什么原因呢、手脚冰冷啊，是什么体质啊？有这两个原因，第一个是体质就是偏寒，就是你一吹到风就觉得寒冷哦。第二个就是血量不足或者是贫血，中医称之为血虚，就是脸色苍白呀、四肢都会冷冰冰的，手脚冰冷，怎么改善呢？马上跟你说。早晚敲敲手30下，暖手脚，降血压。卡丘林吉夜袭啊，除了把手伸到另外一半的口袋里去，我教你有一个不求人又有效的方法，那就是敲十宣穴。你常常敲十宣穴，血液流通顺顺的时候呢，双手就会暖暖的，它又有降血压、预防头晕的效果。十宣穴在哪里呢？在手指尖儿，就是10个手指的尖端的前方，叫做十宣穴。这些地方呢，离心脏最远，血液循环最容易卡卡的。我知，是咪安尼敲？对哦，我随我都是安尼哦。一打刚弄完敲敲敲，自己在家里都可以这样敲，把你的双手手心相对，手指弯曲，左手和右手的指尖就这样子，咚咚咚咚啊，敲它个30次，分早上、晚上各敲，哎，大概15下也就够了，还不需要敲很多哦。还有一种敲法，就是让血液循环更快的加速，就是和你的另一半。把你水沫敲起来，就这样子敲，就这样敲 ，OK？ 哎，头拄啊手拢冰冰呢，即马敲一敲吼，我手拢温暖了呢。那很赞啊！十宣穴啊，它是10个指头啊气血交汇的地方，能帮助你通调阴阳、开窍，能够醒神。临床上啊，我会用十宣穴急救中风的昏迷的人。帮助血液重新分布。我曾经就有过一个病人啊，我在医院里头看这个病人，另外一床的病人竟然的中风的现象出现了。他的太太叫我说：“你能不能看一看？”我一看中风，马上在这个地方放一点血，立刻恢复了。接下来进一段广告，400天的等待，只为这一口精华。裕泰白酱油，屏东老店70年传承，日本全湿式功法，坚持长期发酵400天，让豆麦酱香更温润甘醇。酱油选原味才对味，白酱油原料单纯。黄豆、小麦、食盐、砂糖、米，无添加防腐剂、香料、色素，天然安心。只取第1道琥珀色原汁，通过多项认证，品质有保障。裕泰白酱油最适合提鲜料理，不死咸，才吃得出真正美味。生鱼片或水饺沾白酱油最能衬托清爽鲜美。卤肉用白酱油软化肉质，吃起来入口即化，酱香满溢。沾、煮、卤百搭。凉拌豆腐
烫青菜，加一点味道立刻升级。裕泰白酱油以传统酱油的纯粹美好，唤醒你记忆里家的味道。3个部位不能受寒：敲腿，以触去寒防掉发。天冷了，有班的人最幸福的事莫过于有人帮你盖被子。摸旁白狼啊，我们也要把自己称好高，称好修，多爱自己一点儿。人家有男友力，我有保暖力。明明穿很多，为什么身体一直觉得冷？你检查一下这3个地方有没有包得紧紧的。第一，脚底；第二，颈部；第三，腹部。脚底是第一个要保暖好的部位。喜欢穿短袜、短裙、爱露美腿的美眉们，你知道吗？我们的双脚是全身阳气的发源地。腿把它裸露出来，寒风直接吹进身体里头，阳气迅速的散失。这个时候会发生什么问题呢？寒邪就从脚，就从腿入侵了，导致手脚冰冷，血液循环差，还可能引发关节疼痛、关节酸痛。年轻的时候为了爱美，年老的时候出现关节痛，可不划算喽。你还是选一条保暖的裤子，袜子呢选一双厚袜子，让脚踝到小腿的地方都能够保暖，留住阳气。我待会儿还会教你如何拍肾经。第二个是颈部。脖子啊有个风池穴、风府穴，这几个地方呢，那个风啊最容易从这个地方进去。于是呢，一进去了，那个风、那个寒，血压马上往上飙高。你可以围一条围巾啊来挡住风寒。第三是腹部，天气太冷，你知道吗？交感神经就会影响到肠胃，造成蠕动发生问题，让你容易泻肚子。女生呢还容易经痛。咱出门的时呐，安尼的时呐，都要甲伊脖子啊围巾围好好，腹肚啊，都要甲伊，别走出来，别互人看到。你是不要看到的，尾仔嘛要请我教。没错，我教你一个脚底暖起来的方法，就是拍肾经，它能够改善循环，身体暖起来，还能够防止掉发哦。肾经就是在脚踝的附近啊，这个地方呢有3个穴位非常重要：复溜穴、照海穴、太溪穴。怎么敲呢？你把手握成一个拳头，从复溜穴由上往下这样敲到照海穴，然后呢再从下往上敲到太溪穴上来，敲，就这样子敲一敲，一天来回它个3、5次就可以了。来，先找到复溜穴，它在小腿的内侧，内踝尖上2寸，脚那个跟腱的前方一点点。复溜穴呢，能够通经活络、消水肿，关节不好啊、容易水肿的人啊，都可以常常在这里按一按、教一教。再找到太溪穴，太溪穴呢是在内踝的后方啊，一个凹陷的地方，它是补肾的重要的穴道哦。肾经的原动力都在这个地方，你会手脚冰冷、腰膝酸软的人啊，都常常敲一敲太溪穴，可以保护这个肾。最后照海穴，照海穴呢，它在内踝的下方前面一点点凹陷之处啊，敲它能够改善健忘啊、失眠啊、头发干燥啊，还能让你不那么怕冷。那什么时间敲效果最好呢？在肾经最旺的时候，最旺的时候是下午5点到7点啊，下晡5点到7点哦，还有7点到9点的时候，嘛是会使过来补一个啦哦。咱上班的人啊，那中午的时间啊，敲一敲啊，安尼敢会使？当然可以呀、啊，为什么不行呢？就是我讲台语啊，就是讲有拍到吼，都有保庇啦。不是保庇啦，迄等于是有拍到有保庇咩？有拍到就有保庇咩？对。穿厚袜，脚底还是冷，一张纸，脚快速升温。行冷的人吼，伊拢穿羊毛袜呢，脚搁冷叽叽啊，暗时搁困袂去啊，袂安怎？如何让脚底变暖？我跟你说哈，有一个方法很省钱，你只要把一张纸放到鞋子里面，就能够让脚底变温暖喽。哈？什么纸那么厉害？这是铝箔纸。哈？
铝箔纸可以保暖吗？可以，你拿一张铝箔纸，把亮面朝上包裹你的脚掌的前端，然后呢再穿拖鞋，脚底就能瞬间升温。据说啊，穿鞋子的时候能升温到8度哎，为什么？因为铝箔纸的亮面导热效果非常的好，能把你的脚跟温暖迅速传到脚趾上面去。这是一个日本自然疗法名医叫川岛朗，他的实验，他是专门研究怕冷体质的医学博士哎。今晚睡前你就可以试一试。你还有其他的保暖妙招吗？留言给我们分享，大家来互相取暖。5种发热食物，手脚暖翻天。手脚冰冷要吃什么来改善呢？我们前面提到了血虚型的手脚冰冷的人呢，你可以吃5种食物：羊肉、红枣、肉桂、姜、韭菜。来，我教你怎么吃。我们先说羊肉，最棒的吃法就是煮成我知当归生姜羊肉汤，对不？当然对了，答案非常肯定。你煮给爸爸妈妈、先生、小孩各来1碗儿，吃羊肉能够补肌肉的气，当归补血，生姜活血，嘿，吃完身体就暖乎乎的，促进血液循环。你自己也要记得来1碗哦，全家一起增强免疫能力，让脸颊的气血都红彤彤的。当归生姜羊肉汤，药食两用皆宜，堪称药物之精，医方之祖啊！好，你有这种经验吗？冬天的时候，因为寒风吹到肚子里头，结果呢导致肚子剧烈的疼痛。我们中医界有一个神级的人物，叫做张仲景，被称之为医圣。他用当归生姜羊肉汤让这种问题的人服用，结果你知道怎么样呢？病人只吃了2次。肚子就不痛了，身体也温暖了，好，效果是精湛哦。第2个就是红枣，月经量少，手脚冰冷，容易累的美眉们可以喝什么？你可以泡一杯红枣姜茶或红枣桂圆茶。红枣能够补血又补气，它会让你那种虚得发冷的寒气慢慢的就散掉了，气血循环变得顺畅。第3是姜。你炒菜、煮汤等等的时候啊，放一点姜就很好，姜能活血散寒。外食也可以点一个咖喱饭来吃，咖喱里面含有姜黄，能够暖身又能够抗发炎。第4个是肉桂，肉桂啊很厉害哦，它很厉害的功效是什么呢？就是引肾气归于元，也就是归到肾里面去了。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保护肾气不会外散，增强全身的暖意。寒性体质的人吃了手脚就暖。第5个是韭菜，有一句话说1月葱2月韭，在农历2月的时候吃韭菜最能补肾，把阳气一路带到手脚，改善冰冷的体质。哦好，安尼我小等下去菜市啊，把这菜拢买回来。亲爱的粉丝们，我们已经开启会员频道了。如果你认同我推广中医、照顾自己健康的理念，欢迎每月小额支持，只要花2杯咖啡的钱哦，或成为我们的 VIP 赞助者。有你同行，我们才能走得更远。真心感谢你。